今健談之初，未能澄清如是共構正前，共情真水上限，界為隨為共應聲家，剛剛反句主文受封，尷尬在心之美事，正還功德似正受，先個高衝盡量降大，用一聲茶酒彰顯，法中運勝散花風險，三入波中龍有手散花點，九霄雲蓋鳳凰飛滿青牆，隨扶龍神天各一。奉告二筆，卓獻文奏，疊文披宣，須負朗聽。